大家好，我是小安，每天分享养生知识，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90岁的老奶奶眼睛视力比7岁的孙女还要好，她的养生秘诀就是胡萝卜搭配它一起煮着吃，老花眼、白内障一直都没有出现呢，而且能够预防疾病的发生，真的是太棒了。我今天就赶忙把这个养生保健的食疗方分享给大家，我们跟着视频了解一下，我们该如何去保护眼睛，预防老花眼，预防白内障。胡萝卜营养比较丰富，吃胡萝卜可以保护我们的眼睛，能够起到润肠通便、增加免疫力的效果。胡萝卜的营养价值是比较高的，属于生活中比较常见的一种蔬菜。胡萝卜含有丰富的胡萝卜素以及维生素 A， 对眼睛来说能够起到比较好的保健效果。对于长时间用电子产品、长时间使用手机的人群来说，我们可以吃胡萝卜，能够用来消除眼睛疲劳，而且能够用来缓解眼睛干涩的症状，而且能够很好的防止夜盲症。胡萝卜含有的膳食纤维比较丰富，吸水性很强，能够用来促进肠胃的蠕动。对便秘人群来说，通过适当的吃胡萝卜，能够来改善便秘的症状，而且能够改善大便干燥的症状的。胡萝卜含有丰富的植物纤维，对骨骼的生长有很多的帮助，同时可以清除人体血液里面的自由基、肠道里面的自由基。通过适当的吃胡萝卜，对人体健康特别的有好处。胡萝卜虽然很好，但是也不可以多吃的，多吃的话会容易腹泻。再准备南瓜，南瓜是一种营养比较丰富的蔬菜，它含有很多人体特别有益的营养素、生物活性物质。南瓜中的丰富维生素 C、胡萝卜素、维生素 A、维生素 E 等抗氧化的维生素，这些维生素有助于保护身体免受自由基的伤害，而且能够支持免疫系统的健康。南瓜富含的钾、镁、铁、锌、铜、锰等矿物质，对于矿物质骨骼健康、心血管健康、神经系统的功能比较重要。南瓜富含的纤维素、水分能够帮助促进肠道蠕动、大便通畅，可以预防便秘、结肠癌的发生。南瓜富含的钾、纤维素，南瓜富含的胡萝卜素有助于保护眼睛免受紫外线伤害和年龄相关性黄斑变性的风险。南瓜富含的钾、维生素有助于稳定血糖水平，并且能够控制胰岛素敏感性、胰岛素抵抗。南瓜中的生物活性可以帮助降低身体内的炎症反应，从而能够减少慢性疾病的风险。南瓜是一种营养丰富的蔬菜，而且健康功效是比较广泛的，所以平时要多吃。小米是一种常见的粗粮，含有丰富的营养多种功效。小米含有大量的碳水化合物，是人体能量的主要来源之一。小米富含的蛋白质是人体细胞组织的主要构成成分之一。小米含有很多的纤维素，有助于促进肠胃的健康，预防便秘。小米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B 族，包括硫胺素、烟酸，这些维生素参与了人体代谢过程的多个环节，对身体健康特别的重要。小米中含有的多种矿物质，钙、镁、铁、锌等等，这些矿物质参与了身体许多重要的生理功能，如骨骼形成、血液循环、免疫系统功能。小米有很好的降血糖的作用，其所含的慢性碳水化合物不会使血糖在短时间内升高的，而且小米还有一种叫做
谷氨酸的物质，可以促进胰岛素分泌，从而调节血糖。小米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B 族、矿物质，这些成分对身体免疫系统功能有很好的促进作用。小米含有一定的抗氧化物质，有助于提高身体的免疫能力，是一种营养丰富的粮食。百合很多女性朋友们都爱吃的，我们煲粥喝很不错。百合可以治疗一些身体疲惫感，或者是身体老是疼痛，我们吃百合能够很好的润肠通便。百合是一种非常鲜的百合，还有粘液质，能够改善便秘。如果是大便干燥的，老是通便不好，都可以用百合泡水喝。百合能够清心除烦，有的人心阴虚，经常会出现心跳、心烦、心慌的情况，而且百合可能宁心安神，搭配着莲子，又能够清肺热，还能够使我们睡得香、吃得好。百合含有的维生素、粘液质对皮肤细胞的新陈代谢有好处。经常吃百合可以使皮肤不干燥，脸上的皱纹会少的，尤其是油性皮肤的人，吃百合对皮肤比较好。百合含有很多的生物碱，可以预防白细胞减少，从而能够提高白细胞，能够对化疗还有放射性的治疗后的细胞减少有明显的治疗作用。百合是营养佳品，平日可以经常吃百合的，无论泡水喝、直接吃都很好。下面把准备好的所有食材倒入锅里面，加入清水，中小火慢煮20分钟。胡萝卜小米粥煮好了，甜甜的、糯糯的，很好喝。经常喝一喝，能够缓解人的疲劳，而且能够使我们的眼睛明亮有神。如果你经常用电的产品比较多，我这道粥收藏起来试一试，每周都要喝2次，可以使我们的眼睛很好的保护，作用是比较广泛的，而且能够健脑益智、健脾养胃又暖肝，非常的不错，老少皆宜。喜欢的朋友们收藏起来试一试吧。好，家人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记得帮我点个赞，关注一下。真心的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谢谢大家，我们下期视频再见。